大家好，我们是奇龙888，我是奇龙。我又是888。今天我们接着给大家讲《火星救援》作者最近拍成电影的小说《Project Hail Mary》极速返航。上一期呢，我们讲的是这个小说的基本设定，也就是说，从地外生物学术界激流勇退到旧金山去当科学老师的这位格雷斯教授。对，他呢忽然被征调去拯救地球，为什么呢？因为天文学家发现太阳被一种外星生物等于说是占据了。这个外星生物的话呢，它是吸收太阳的辐射为食，所以这个太阳就变得越来越暗。这个当然对于地球人来说就是非常坏的坏消息，对吧？因为我们绝大多数的能源是来自太阳的，没错。对，所以呢，他呢就是远航外星球，去找到这个生物的起源，以及说怎么能够整治这个生物的办法。对，这个外星生物在宇宙中蔓延呢，我们管它叫做星藻。那么星藻呢，感染的不止太阳，很多恒星也都感染了。宇宙里面等于说是人人担惊，个个胆寒，对吧？是一个宇宙级别的问题。对，不知道为什么我谈到星藻的时候，其实我想到了澳大利亚的兔子。你说的也没错。就你知道，在1895年左右，有一个英国大哥，然后他是个农场主，他就移民到澳大利亚了，因为他喜欢打猎嘛，他就觉得我现在到了澳大利亚，别的活得挺好，我就是不能打兔子了。哎呀，他说，要不然有些人真是闲的呀。我弄点兔子来，只放到我的后院。澳大利亚这么多，对吧？危险的东西可以打，你为什么要打兔子？那你看，去打袋鼠啊，那个多刺激啊！不传统啊，多不传统，是吧？虽然移民澳大利亚了，但是兔子是要打的，茶也是要喝的。对，心系英国文化啊。对，他说我就弄点，只放到我的农场，哎，我不往外放。还有这么天真的人呢？哎，他就去远航啊，从那个轮船上头特意的弄来了一些兔子。放到他的农场是吧？那最后呢，当然是兔子到了澳大利亚，一看满地都是自助餐，于是他就繁衍起来了，把这个澳大利亚霍霍的不要不要了，是吧？所以我其实对这个事情一直有一个迷思哈。怎么了？就是我每次看到他们文学作品里头或者影视作品里头描写他们英国人去打兔子，对啊，他们都说这个猎狗追啊追一只兔子，这个兔子东跑西跑跑不了，但是最后终于他们突然抓到这个兔子，把它打死了。我每次都想问说，你们怎么知道这是同一只兔子？你们怎么这么自信？你知道你这有多少兔子吗？看来人家就是这么自信哈。是。那这时候呢，这个星藻也有点这个意思嘛，就是它四处繁衍。地球人呢，这时候发现有一颗在感染范围内的星球，但是它没有感染。哎呀妈呀，太好了有一种众人皆醉我独醒的这种感觉。那这时候地球人已经没什么辙了，就他也觉得这是一个怎么说呢，很有风险的事情，但是他真的没有任何别的办法，所以他就说我呢修建一个飞船，然后我派几个宇航员过去到那个星球看看有没有办法。对不对？对啊。这个星球离地球呢有12光年远。12光年啊。对，所以燃料是非常的吃紧的。但是这个星藻它有一个好处，也就是说星藻它以恒星的辐射为食之后呢，它能够储存大量的能量，这个我们上一期讲了。所以呢，地球人就尽全力繁衍了一些星藻。繁衍了顶用吗？对啊，可以啊。它不是得吸收太阳的能量，他们才你别提了，他们把撒哈拉大沙漠全都铺上那个吸收光的那个玻璃砖还是什么的。明白了。对，然后好不容易繁衍了一些星藻，作为这个飞船的推动力，把主角的格雷斯教授呢送上了太空。好，但是现在的这个人类文明在这本书里头，12光年要走多长时间？差不多也就是12年。那还不错了。对，已经不错了啊。格雷斯在飞船上，他醒来的时候是失忆的，这个我们讲过了。好的。那么地球上的这些事儿都是他慢慢的想起来的。他在飞船上有另外2个同伴，这2个同伴在他醒来的时候都已经死了。对，所以说非常的孤独啊。对。但是呢，他没孤独多久，就交到了一个外星好基友。我觉得这里头有问题。有什么问题啊？是真的有一个外星好基友呢，还是他幻想出来的？还是像大家知道有一个汤姆汉克斯演的电影，就是他被困在了一个孤岛上，然后呢他又很孤独，然后他正好手边有一个排球，他有一个排球起了个名字
他们就经常交谈。是那个故事吗？不是。对，我觉得这种其实是最恐怖的。对，是。就当你不能够相信你自己的眼睛和你自己的大脑的时候，这种是最恐怖。反正就当主角格雷斯教授，当他快要到那个出淤泥而不染的星球的时候，白莲花星球旁边忽然出现一个宇宙飞船。那应该还是真的。那也不一定，万一宇宙飞船让他想是，但是就是总比说你这个凭空身边多了一个外星人要强，对吧？这宇宙飞船就开始跟他交流，整个这个场景就特别的突兀，就完全没有任何的铺垫。然后呢，就主角正在仰望星空的时候，嘿，你猜怎么着？星空黑了一块。黑了一块啊！因为被宇宙飞船挡住了。是这个宇宙飞船是黑的？不，它那宇宙飞船特别大嘛，它得有灯啊。这个宇宙飞船它不需要有灯，因为他们这个星球上的生物是没有视力。然后对，宇宙航行也没有交管处什么的。对，没有。这里其实非常搞笑的是呢，主角见到外星人的时候呢，这个外星人长相蜘蛛啊。辛苦了，辛苦了。我知道您非常不喜欢蜘蛛。我非常不喜欢蜘蛛。为什么要像蜘蛛？主角呢按捺不住自己激动的心情啊，说我真的看到外星人了。好吧。我看到真的外星人了。是我这时候就想跟他讲，醒醒，你的飞船就是捎外星人过来的。外星生物不一定是外星人，对不对？那你这个就太局限了，对不对？那非得要跟你能交流才是外星人吗？那万一星藻其实能跟你交流，只不过你没有研究出来跟人家交流的办法，你就一路捎着人家过来了。我完全同意你的这种想法。对啊，但是我是说这个人物也很真实啊。然后结果又发现这个外星人的飞船，人家也是捎着星藻。我们就知道了，最后受伤的只有星藻。那你说不定直接问这外星人，人家说不定就是人家老家早就有这个问题，人家就知道怎么对付这个星藻。人家也是过来想办法。对，所以这个外星人呢，基本上他的动机什么的跟我们主角都是一模一样。明白了。那这本书里面的外星人，主角给他起的一个名字叫做瑞奇。Ricky。那么瑞奇可谓是我看过的所有科幻小说里面最可爱的外星人，虽然他像蜘蛛。这不容易。对，可爱到什么程度呢？可爱到被部分网友骂。网友也是闲的。对，网友为什么骂他呢？因为网友说了，就此书开始拉踩了哈。网友说《降临》里面那个降临那个科幻电影啊，降临里面那个外星人那才是真的外星人，你这个外星人呢，太像人了。咱们拉踩一下吧。对吧？要我说，那是索拉里斯里面写那个外星人那才真的像外星人，那才真是真实。为什么？因为就我觉得最大的可能性就是你刚才像你说，你碰到了外星人，你都不知道他是个外星人，或者说你不知道他是不是外星人。就你觉得他是一个有意识的生命体，但是你不敢确定，因为他跟你差距实在太大了。对，按照概率来讲，这个概率比较大。对，也有可能。我觉得是。那我们讲一下瑞奇的设定它的母星大多数这个科技发展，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科技树它不一定是均衡发展。对，大多数的科技发展呢，其实是比地球要慢的。等于说它比我们落后一点。对 ，OK，落后一点。但是呢，你也知道，就是说有一个分支呢，比另外一个分支呢会发展的快一些。所以瑞奇这个母星的科技树正好发展到他们也能往太空发飞船的程度。此处我要插入一个事情。怎么了？有一个非常有名的科幻短篇小说，英语的科幻短篇小说，非常短。它讲的就是这个事情。我有机会跟大家可以介绍一下，就在这里随便的插一个广告哈。你就随便挖一个小坑。对，随口挖坑。那瑞奇呢，是这个飞船上面唯一存活下来的外星人，等于他的同伴也都死了。我以为是人家先进的就一个人就可以开了呢。没有，星际航行有风险需谨慎。真是。那他也很孤独喽。他很孤独啊。他其实呢，在这个飞船上面，他们好像发射出来20多个宇航员。他是剩下的一个。那他呢，在这个飞船上面的位置是一个什么呢？他是一个维修飞船的工程师。好吧。所以说，我们的主角格雷斯教授他是一个科学家。对。他的外星好朋友是一个工程师。对。那么他们就变成了一对科幻小说里面的经典搭配。是的。所以呢，主角就说了，瑞奇吧，他作为一个工程师，其实他的水平是非常高的。
OK，但是呢，因为他们星球上面的总体的科技水平没有那么高，所以跟他合作就感觉有点像什么呢？跟你在地球上能找到的1950年的最好的工程师合作。他认为是常识的很多科学常识，瑞奇是不知道的。但是你告诉他就行。对，是的，所以他们合作的是蛮好的。哎，对。对，那么瑞奇的星球它属于质量特别大，自转速度呢又特别的快，所以就造成它的磁场比地球要大很多。那么与此同时呢，它的大气层又非常的厚重，所以来自其他星球的这个光呢，大多数都穿不透大气层，星球上是一片黑暗。这大气层不光厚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啊。那确实有一些网友在这方面有争议，就是说这个不应该是一片黑暗，应该有点像我们地球的比较深的这个海洋，它还是有一定的光线，对，深海鱼有一些是眼睛几乎看不到光，但是你不能说它是瞎的。对，我们有机会在无用知识那个栏目给大家拍一个讲深海鱼的这个方面的节目。那瑞奇根本就没有进化出眼睛，所以呢无奖竞答就来了。没有进化出眼睛的外星人跟主角是怎么交流？你这问题问的我们平时都是用眼睛交流的嘛。那眼睛也很重要吗？是啊，但是交流主要还是靠嗓子呀。还是靠吼啊。当然我们肯定是觉得那通过声波吧。那瑞奇呢其实不但能够听到你的声音，而且他能够听到你的动作。高手啊。对，所以主角一开始不知道他没有视。OK，直到主角给他拿了一个尺子，他读不出来上面的刻度。那说明这个刻度是印上去，如果是刻的，说明他都能听出来。有可能有可能。这就是为什么主角一开始跟外星人无法沟通的时候呢，他们就其实彼此死命开始打手势，对吧？然后对方也有反应，主角以为他有视力，结果没有。我当时看这个时候觉得，如果选一个意大利宇航员上，应该会比较有优势。说起来了，前2天我的心理医生跟我说话的时候，然后我跟他说到这一点，然后我心理医生说：“我也是意大利人，你不知道吗？”然后我说：“不知道。”他说：“我跟你说话的时候已经很克制了。”然后他就开始，对，但是最后呢，这个主角格雷斯博士和外星人瑞奇就慢慢的学会了彼此的语言。等等，那瑞奇说话的时候有任何的？瑞奇说话的时候，他发出来的声音，根据主角说有点像我们地球上面鲸鱼唱歌的那个声音。这是挺难懂的啊。对，他有那种上下起伏的音符，感觉是有点像唱歌啊。但是我是说他的手腿动吗？手还是腿啊？他有5只手，你说是哪一只？行。对，但是他们也会打手势。对，他们也会打手势。主角说了，瑞奇在生气的时候会把5只手里面的1只攥成拳。然后主角认为，当时对他这个判断，主角认为他生气了，但是没有特别生气，因为他只有1只手攥成了拳。主角觉得，如果他特别生气，至少会伸出2只手来攥成拳。我同意这个推论啊。我现在给你讲，为什么瑞奇这个角色一只有5只手的外星蜘蛛工程师吸粉无数啊。首先是因为他学说人类语言的时候特别的可爱。其实呢，我们人类学外语的时候，有时候母语者听那个学外语的人说话，也会觉得他有点萌萌的，对不对？说到这儿了，大家知道，因为多伦多是族裔混居的，所以说呢，很容易碰上一种情况，什么呢？就是你跟对方说话的时候，你们俩母语都不是英语。没错。但是呢，你们俩不得已用英语来交流，是吧？因为我也不会西班牙语，他也不会汉语，没有办法。这是特别频繁出现，非常频繁出现了。那我发现这种情况如果跟对方混熟了之后吧，2个人说话就会开始偷懒。你有没有发现过？没有，但是我能想象出来。就说着说着，英语的这个时态呀，英语的这个单复数啊什么的就没有因为大家就会觉得，哎呀，你也不是母语是英语，我也不是母语是英语，咱们差不多就行了，能懂就可以了，对吗？比如说 I will bring this to you， 我会把这个带给你，对不对？就会变成 I bring this to you， I bring this to you， 然后呢，这是 I bring this。再说一会儿呢，问问题的句型也会发生变化，比如说Will you eat this？ 你会不会吃这个？
对吧？就会变成 You eat this, yes? Yes. 对，就是非常典型的，好像是俄语，很多欧洲语系都会这么说。东欧好像也是对，东欧也是。所以我们还打算在下一个无用知识大赏里面给大家讲一个问问题的各国语言问问题的这种句式。好嘞。那瑞奇的情况有点相反哈，瑞奇就是对于问句这个一直都没学会。好吧。所以瑞奇是怎么问的呢？他就是一个陈述句加上一个问题。比如说他问你，你的飞船是不是星藻驱动的？他就会说，你的飞船是星藻驱动的？问题。他就是问题这个词儿啊。对，就是问题这个词。他说完一个句子，他最后会说 question。这很有意思啊！是。对，然后等于说，极限返航公布出来他要拍电影的时候，粉丝就在下面纷纷留言。粉丝就留言说，听说这个明年要上了，问题。还有呢，他没有学会程度词。什么是程度词呢？就是很、非常、特别。他想表达这个东西非常怎么样的时候，他就会去重复这个形容词。所以他不说 amazing, very amazing， 就是非常好，他会说 amaze。所以也是那个极限返航要上的时候，粉丝都纷纷在下面表示 amaze。而在我们善于偷懒的现代网友这里，这个东西又衍生出了新的形式。妹子加3，妹子加3。在这里我其实非常庆幸，主角格雷斯教授他的母语是英语。对，你知道为什么呢？这3个妹子加在一起听起来非常可爱。对，没错吧？如果格雷斯教授他的母语是中文，那因为我们中文有声调啊。对，这个立刻就变味了啊！你不信，咱们现场试一试哈。你问我这件事做的好不好？我问哈。我这件事做的好不好啊？不对，你要用瑞奇的。我这件事做的好。问题。对。然后呢，我就会说这个好，这个听起来就非常的好。对，但是我要是说呢，好，是不是？或者说好。对听起来就非常的阴阳怪气儿。就声调一加上，就充分的表现出了我对你的这个尊重啊。那还可以说好，太好了！哎呦我的妈！好。哎呦呀，或者是好。对。那第二个瑞奇特别可爱的地方是他这个外星人吧，他的性格非常的积极进取，绝不摆烂，绝不迟到，绝不逃避责任，迎难而上。比如说有什么事情主角是要做，然后比如说主角很为难，瑞奇总是会表示说我来做，我试试对不对？他呢绝大多数时候呢还都完成的又快又好，非常的精准。哎呀，这太难得了，对吧？非常难得，加工资是吧？不像有些人是吧？你让他修个电脑，对，他先把眉头一皱，对，他说：“哎呀，这可不好修，哎呀，不行，这我不会，这修不了，这没办法修。我是一个程序员，不是修电脑，这不都是一回事吗？这个可以专门开一个帖子哈。好，事情还没做，丧气话说两车所以我当时看到瑞奇这个角色的时候，我就是因为他这性格太好，克服了对于蜘蛛人的恐惧。我就觉得真的是做人当做瑞奇，嫁人当嫁瑞奇。你知道里面瑞奇还为了救主角有一次差点死掉，就是真的是非常勇敢的可爱的外星人。这个太理想化了可能他们那儿不上班，上2天班了就知道了最后他性格里面呢还有比较脆弱的一面，比如说他们那个种族呢，睡觉的时候自己的亲人或者自己的朋友会在旁边看着自己，这个好像是他们表示关怀的一种方式。你看，肯定是不上班才会有这个项目，对不对？如果没有人看，你自己睡觉，你就会觉得极度的孤独、痛苦。那要是人家另外的人也想睡觉呢？你们岔开了睡，他们睡觉的时间不像地球人这么频繁。明白了，明白吧？所以呢，瑞奇跟主角交流着，主角说我要睡觉，我一会儿再回来。瑞奇说我去看你。问题不，瑞奇表示这是非常自然的。我去看你。主角说睡觉没什么好看的，睡觉我就不动了，对吧？瑞奇说我去看你，然后主角说我们一般睡觉的时候没有人在旁边看。瑞奇说我去看你，主角让他折腾的没辙了。主角说那你看就看吧，对吧？
然后过了2天，瑞奇说我要去睡觉。主角说再见。瑞奇好伤心。瑞奇说你来看我。主角说我不想看你。瑞奇好伤心。所以主角没办法，主角说好吧，我去看你，是吧？然后呢，主角就跑到他旁边去看他。等他睡着了，主角就该干嘛干嘛去。估摸着他快醒了，主角又回来了。好像瑞奇从始至终都不知道，就主角会偷偷的走掉这件事。我就觉得，如果他们性格上自己不是这么干的话，我也会很惊喜的啊。唯一的可能就是资本还没有把他们的时间利用效率卷成那样。那正当主角和他的外星好朋友一起做星际探索，度过快乐的时光的时候，主角就回忆起了他在地球上更多的事情。具体来说呢，就是他怎么上到这个狗屁飞船上的。终于想起来了，终于想起来了。但是慢慢的来讲哈，我们这时候就不得不提到地球上拯救地球的这个特别行动组组长，也就是把主角薅上飞船的斯特拉特。对，斯特拉特大姐啊。斯特拉特是一个荷兰人，好吧，他曾经是欧洲太空总署的行政人员。但是呢，这不是地球快不行了吗？对啊，各国就做出了一个意料之外、情理之中的决定。说因为也没有时间了，也没有千挑万选，就那么随便的一选，就选中了斯特拉特，你就来当这个行动小组的组长。我们各国元首对你俯首听命，给你无限多的权利，你可以触犯法律，可以践踏人权。这听起来像是那种就是有好几个能人竞争这个岗位，结果因为各种这个政治方面的原因，大家都互相都这个看不上，挑不出来，最后大家于是就挑了一个跟哪边都没有仇，但是最没本事的人。这大姐呢，你往后听的话，你会觉得她确实也不能说她是什么最佳的人选，但是呢，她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质，就是她非常的一根筋。老实。首先，他一定会以拯救地球为最终的目的和理想。第二的话呢，他不会顾及说我在这个过程中得罪了谁啊，我是不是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这些统统都跟我没关系。我只要拯救地球。好吧，这个其实让我也想到了《三体》里面的面壁者，基本上也是各种资源予取予求，因为你要拯救地球，拯救人类嘛。对。那有时候我会想，如果我是斯特拉特，是吧？除了拯救地球之外，我是不是也在这个过程中我得找点乐子？我有这么多的资源，是吧？你说对吧？如果是你的话，你会不会提出一些个人方面的请求？首先，我曾经有人说我是一个非常 stoic 的人，也就是非常禁欲主义，我是很不愿意提出这种要求的。如果非要提的话呢，我想要 Netflix 的 Premium Membership， 我要所有的这些视频平台的会员。最高的会员，对，终身会员，对。我觉得你提出的要求还是比较理性的。我觉得我非常老实的，对吧？对，我觉得我要是掌着个大权，好家伙，我都想不到我这单子得有多长。我的单子里面首先出现的是各种吃的，你还需要特权来弄吗？差不多行了吧？你是想说弄一个世界各国的厨师组成的这个各式厨师团，每天在这围着你周围给你做？不一定，但是有的特产呢，你不能说想吃你立刻就能吃到。比如说咱们去墨西哥的时候吃的那个吃起来像可乐一样那小西红柿。所以您这就是杨贵妃当的这个杨贵妃当的特别官居要职的时候的一骑红尘妃子笑，无人知是番茄来啊。那这后面其实还有一段情节非常的搞笑，因为当时地球不是要变冷了吗？斯特拉特他去见一个法国的气候学家，在气候领域等于说是其中的大拿大厉害。这时候这个气候学家跟斯特拉特说了，19年之后1半的地球人口都会死。好19年啊，斯特拉特说我们发射这宇宙飞船啊，就是主角当时要做那个，要13年才能够到达目的地啊。对啊，你看这个12光年嘛，那然后这个信息呢，如果说有用的信息，还要再有13年才能传回来，是吧？里外里就是他们的通讯手段也是光速为上限，对，也是暂时这么假设的，对。那所以19年不够，太短了，我们需要26年，最好呢27年。
是吧？给我们打一个对保票。对，那气候学家说这个19年又不是我定的，是吧？我说19年是我推测出来的，对不对？那气候它就是要变冷，我有什么办法呢？斯特拉特当时回答是胡说八道。对，愚公移山，人定胜天。斯特拉特说：“不就让地球变暖吗？不就让地球变暖吗？那咱们多排放点温室气体不就得了吗？是吧？你说100年来我们这么憋着，尽量减少这个温室气体的排放，还造成全球变暖，是不是？那我们现在可着劲儿的排放，你猜会怎么样？”行吧。当时这气候学家都疯了。但是这个也延长不了多长时间，还是能延长一段时间。行，好的。对，气候学家就说你这样是很不道德的，你这样是很不负责的说。然后呢，这斯特拉特还专门就让这个气候学家负责对南极洲进行核打击，来大量的释放这个温室气体。然后我当时觉得太残酷了，太残酷了。当时那个气候学家就像上绞刑架一样就去了，你知道吧？还是他发出的命令然后他当时主角就站在他的旁边，这气候学家跟主角说：“哎呀，我这辈子都是个嬉皮士，我就是那种抱着大树抗议人家砍树那种人然后说我成为一名气候学家，我是为了拯救世界对啊，今天是我人生中最糟糕的一天那他为什么还要自己去负责这件事儿？他另找个人不完了吗？不行啊！斯特拉特说了，因为你是最优秀的气候学家，你知道怎么不排放温室气体，那你肯定也知道怎么排放温室气体这个好像是芒格还是巴菲特说过这么一个话。他说是我想着要赚钱的时候，我先想怎么样我能特别快的亏一堆钱，然后我就不这样做就完了。有道理。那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这个其实触发了我的笑点，听的时候笑了好久。是太惨了。那好，我们再讲一个斯特拉特的事迹。我有点不太喜欢这个人物，咱能说点别人？不行，非常重要了。你记得当初主角不是被 FBI 逮去研究星藻去了吗？当时你不是还问说为什么让他去吗？然后我们就说他有这个地外生物学的背景。但是为什么当时他会一个人在实验室研究这些外星生物，而不是说和一个团队一起对吧？大家一起研究，然后把他加进来呢？为什么一定要他呢？其实主角当时也问了这个问题。然后主角说其他科学家。斯特拉特说就你一个。他说你把其他科学家找来呀。对啊。当时这个主角其实已经研究了一会儿。对，明白了因为只要见猎欣喜主角见到外星生物就扑上去了明白，对吧？但是他研究了一会儿，他说为什么就我一个？明白。那斯特拉特对他的回答是什么呢？人家讲的也很婉转斯特拉特说你看你研究的是一种外星微生物是吧？这个外星微生物我们丝毫对它都没有了解万一这个外星微生物能够感染人类怎么办呢？如果它能致命怎么办呢？如果你现在穿的这个防护服和这个手套都不够防护怎么办呢？这很合了。对。然后主角听了之后很生气对。然后主角说你等等，我是小白鼠是吗？我是小白鼠然后斯特拉特说不是那样的。然后呢？然后就没词儿了。主角瞪了他一会儿。主角瞪了他一会儿之后，斯特拉特说就是那样。所以我觉得斯特拉特真的是本书除了格雷斯教授和外星人之外毫无争议的第三主角。这很好。对，你对他这个性格是怎么看？这很好。很但是我觉得呢，这样来说他不是我刚才想那种人。你刚才想他是哪种人？就是我刚才说就是那种能力不太行，但是凑合着哪边也不结仇这种是很行动派。这大姐到处结仇对。这大姐其中书中说到她去一个监狱，然后那个监狱好像说让她把随身就是这个防身的武器拿出来斯特拉特死也不拿就跟他说你知道吗？我是特别行动组的小组的组长，我什么拥有无限的权限，我怎么样？对方说你把枪拿出来。最后主角劝他，主角说你就拿出来吧。然后他说我是为了那个保卫地球。主角说不，你就是一个傻叉。最后他就把枪拿出来。看来也是，但是总之就是听起来他就是不是最差的人选，绝对不是最差的人，能把事儿办对。
我最后呢给大家讲一个大悬念。当然了，外星人这方面呢有很多的情节，大家就自己去看，非常的有趣啊。但是呢，我这个大悬念呢是主角作为一个没有航空航天背景的人，仅仅他是一个科学家，而且他还是一个离开了地外生物学界有一段时间，他不是去当老师了吗？哎，这种科学家他究竟是怎么被选上这艘飞船的？这也是主角呢一直都没有想起来的一段记忆。是怎么回事呢？首先我要说，虽然我是一个文科商科生，但是呢要讲到了我擅长的一个领域啊，就叫人力资源管理。您擅长的领域也不少。他这个情节在我来看非常的扯。首先呢，咱们俩虽然没有什么牛逼的背景，对，但是呢至少咱们都在正常的公司工作过，对吧？反正在公司工作过，对人类之间的分工协作有一定的了解。一定的了解啊，对于做一个项目需要做的准备，也有一定的体验，一定的体验是吧？那好，我现在跟你说了，我说要拯救人类，我们就要发这个外星飞船，对吧？我们把这个家里面搜的四壁空空，搜出来的燃料仅够发射这一艘飞船。如果这艘飞船主要是道远哈，大家理解啊？对，道远。如果这艘飞船失败了。等于说我们没有任何的后备计划了啊，这是我们唯一的希望。因为资源不够，所以这个飞船上面不能像我们这个外星人的飞船上有20多人，我们只有3个人的位置。好，3个人哈，而且到了之后呢，其实就没有燃料再回来了，等于这3个人就会死在那。他信息还怎么传回来呢？他有那种小的。非常小的那种小飞船能够携带我明白了，但是不足以维持人类回来的这个能源啊。OK， 等于这是一个自杀行动。这3个宇航员到达目的地要13年，没错吧？根据科学研究，当然他书里说了，在这么狭小的空间里，如果说呢，你让这3个人都一直醒着，首先呢，他耗费的能源也会更多，对啊，其次呢，他们3个很容易发生矛盾啊，对，是吧？你就要避免这些事情，也避免他在这个漫长的行程中产生一些精神问题。没错。为了保证这个飞船到的时候，这3个宇航员也没有发疯，也没有自相残杀，那我就要让这3个人休眠，一直休到了为止。OK， 行吧，明白，这是它的前提哈。已知休眠技术呢又没有那么发达我让你休眠13年呢，很可能这个人会死。所以说呢，他们就在人类里面发现了一种基因。如果你要是拥有这个基因的话呢，你就能够熬过这个漫长的休眠。也不能说100%的保证你能够熬过这个漫长的休眠，但是总之你的几率会高很多吧。我们就管这个叫做休眠基因。好吧，那一共全世界有多少人有这个休眠基因呢？一共只有100万人，那选择并不多，也不多也不少啊。但是呢，你还是有一定的选择的，是吧？对别看只有100万人哈，里面还是筛选出来一些像样的这个科学家和宇航员。这些人里面还真有一些做好了为人类牺牲的这个思想准备。那是有一些这样的科学家，对，我自杀行动去了之后，我就不回来了，我认了。是，好像很多宇航员上天之前都会有一点这样的心理准备对，那当然了，你有了这一批人，你在修飞船的时候，一边修这个飞船需要个1-2年至少吧，你一定要培训这些人啊，对不对？对，你虽然是科学家，但是你对星岛可能没有了解，是不是？那好了，他才能够在1-2年里面做好准备上这个飞船。现在问题来了，这个问题非常的简单，如果是你的话，你只有3个名额哈，对。你肯定不可能只培训3个人，对，每个名额你要培训多少备选？你有无限的资源啊，无限的资源。无限资源，无限资源意思什么呢？就是你培训这个人的时候要什么人力物力对，这都随便来。你想说我给你们家补贴500万，5000万，这都没问题。你每个名额要给他准备多少备选？我至少要培训12个人为什么12个人还带领带整？3个人一班嘛。我想象训练的时候应该是3个人一班训练，我训练4班。你训练4组你训练这4组的时候，是不是还要采取一些别的防护措施啊？什么样的防护措施呢？那你万一这4组一起都死了怎么办呀？对，那肯定要有一定的分散，对。那要分散，对吧？对我记得阿波罗登月之前他们都有类似的措施，是吗？所以这个就叫做什么呢？叫做越活越回去了。我认为我个人如果搞这个事情，我是一个很谨慎的人。对， 100万人里面有多少人愿意，我就培训多少人。
甚至就算他一开始不是宇航员科学家背景的，我也一定培训他。因为反正你就培训一个人能用多少人力物力，而且呢，不少，我一定呢把大家分开培训。那是，对不对？就比如说欧洲有一个基地，对，北美有一个基地，亚洲有一个基地，这是对不对？这说的很对啊！而且我这个基地绝对不建在什么地震带上啊、火山带上啊，对不对？尽量建在这个比较稳定的、发达的城市，肯定是啊，对吧？这都是最基本的嘛，对吧？但是就是你肯定还是毕竟有时间限制，对吧？有时间限制啊，所以这些条件不可能这么完美。但是就是比如说这些基本的原则，分散的，对，然后稍微多弄点人，对。而且这些人呢，除了培训之外呢，尽量少出门，是吧？我雇顶尖的医疗团队，我来照顾这些人的健康，对不对？对。那然后呢，我再给他们大笔的钱，对吧？这我认为就应该这样。OK。好，那你猜斯特拉特给每个名额定了多少个备选呢？没定。那倒不至于。OK。他给每个名额只定了一个啊，他一共就找了6个人。我现在明确一点，就是这3个人在船上职能肯定是不一样的，对，不一样啊，绝对不能互相代替的。那神奇了，那实在是，这很不合了。所以他只有3个正式的，3个备选，而且全部都在一个基地。结果实验出了问题，这个科学家和科学家的备选这一组这一组一起就炸死了。我看到这儿的时候，所以科学家不是我们的主人公，科学家的备选也不是我们的主人公，是吧？明白了。对，不是我们主人公。那我看到这儿的时候就是大无语，就是一个备选啊。你知道 AB 角吗？我大概知道你在说什么啊。你知道什么地方才搞 AB 角吗？芭蕾舞剧团会搞 AB 角，就是你要上演《天鹅湖》的时候，对，哎，你有一个主演，然后你有一个 B 角，万一 A 角不行了 ，B 角还可以上，有的时候他俩可以轮流来，对不对？音乐剧。这个歌剧就有时候会有啊，没错，你拯救地球的行动，合着跟跳天鹅湖的重要性差不多。他肯定也没跳过下，对，一个备选。哎，这就是为什么在第1期的时候，我认为这本书的名字不应该翻译成《极限返航》，这本书的名字应该翻译成《经人力资源险些坏我大事》。肯定是的。那这个科学家和科学家的备选都炸死了，没有科学家怎么办呢？好吧，斯特拉特就婉转的，并没有说服主角，他说：“要不然你去吧，当初这个基因测试你也做了，你也符合这个休眠基因的要求，要不然你去吧。”不是把他架走了吗？架走是当时做实验，现在他已经就是做完实验之后，他就再也没回去，他一直在基地待着。OK。对，所以他等于说，确实他对前因后果很了解啊。OK。那好了，说你去吧。这时候你觉得后面是怎么发展？我觉得就肯定是他是不愿意的，但是大爷就把他架上去了然后大概觉得，哎，来都来了。其实呢也差不多，主角作为一个邻居二哥的角色呢，他的献身精神没有一点绝对没有一点，不能没有一点吧，有一点很少。对，他说我不去，我不去谁爱去谁去，反正我不去，我还乐意回去旧金山教我的书，你让我回去当老师。对，我也不要你的钱，也不要你的名，也不要你的利，你就让我回去当老师。虽然只有这19年但是19年死一半人口，你要想到发达的对，发达的国家很有可能就存活下来了。对，只不过你活得很差。对，是吧？好死不如赖活着。对。而且呢，主角说了，虽然其他基因携带者里面他们没有经过培训，但是里面还有别的科学家呀。而且他们里面还有愿意的呀，你为什么不让他去呢？对，愿意的比不愿意的强对啊。斯特拉特说什么呢？飞船2天之后就要发射了，这个窗口2天之后，只有2天其他那些人来不及培训了，就你一个呢是从头到尾都特别理解的你跟我跟了这么长时间了，你的资质也没有特别好，但是我为什么把你带在身边呢？难道是因为你科研水平拔尖吗？当然不是对不对？为什么呢？那是因为测到你有基因了呀。好，然后呢，他说你还是去吧。他有这个心眼儿，他就不能说再多练一个团队是所以特别扯嘛。他说你去吧，主角说我就不去。斯特拉特说，我给你注射药物，等到你醒来，你就已经在太空了。然后呢，主角大怒，主角说：“我上去之后，等到我醒了，是吧？我就摧毁你这个行动，我在上面大闹这个太空船，我让你那个搞不成，对吧？”斯特拉特说：“哎呀，你不知道这个法国情报局他们有这么一个药物这个药物让你的记忆一点一点的恢复。”这是在他考虑范围之内的事情
你说考虑了这么多，你就不能弄多几个备选？是。总之来说呢，他说等到你想起最后这一点的时候，你都已经拯救完了。说这时候你还会背叛地球吗？啊，是不是？我觉得斯特拉特大姐这个人吧，你给她无限资源完全没有必要，你给她2万块钱，她也能把这个事儿给你办下来，也能干。但是呢，这就说到，人的性格啊，决定他的命运啊。如果你是主角，现在斯特拉特跟你说了这么一番话，你是非常的气愤了，你一点也不想去，对啊，把你关在一个单人牢房里，但是好像也没有把你绑起来，对吧？你会怎么样？哎呀，我跟他说能不能给我把这些所有的视频平台的这个会员都给我终身开通一下。就是一定要保证你在飞船上到了之后还能再看，是这意思吗？就是反正你没有别的选择了，你先谈谈条件吧，那就。你觉得吗？啊，我不这么想。我觉得就是虽然备选只有一个设定特别扯啊，但是呢，斯特拉特的逻辑很不错，因为他这一招只对主角这种邻居二哥的性格才有用。是吗？是。如果他要是把我关在这个牢房里，他又没绑我，他跟我说2天之后给我发上去，这不是跑不了吗？哎，你不知道啊，碰上我这种性格极端的人，就是我一点也不想去，我觉得去了还不如死，或者怎么地的话，那我首先的话呢，我就要孤注一掷啊，我就一头撞到墙上，撞得头破血流，然后呢，2天时间，你这个时候我都陷入昏迷了，你再把我搞休眠了，就很危险呀，很有可能中间就死了呀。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太冒险了，那还换个人吧。然后呢，如果我想再确定一点，我就把自己眼睛挖出来。你把我发射上去没有用啊！是有这种狠办法，对吧？所以说，如果你要是非得要想办法，其实是有办法的。对，但是我们主角他这个性格，他是不会做这种举动的，他就认了，对，所以呢，他就窝窝囊囊的给绑上去了啊。所以，不过换句话说，斯特拉特如果是面对像我这种性格，他也不会采取这种手段，他可能会去采取别的手段把我给弄上去。至少你得在牢房里头把我给绑起来吧，对不对？对，他告诉你之前先给你先给我注射上。对，我觉得对斯特拉特大姐应该能干得出来。对，给你打上药，然后再告诉你这是什么东西呢？那我上一期说过，这本书总体基调是非常轻松愉快的。好的，这是这本书里面最黑暗的一个地方，所以后面我不给大家剧透了，但是大家可以猜到它的结尾是很完美的。尽管如此呢，是吧？这个主角还是去了，地球也拯救了但是呢，因为人类短短几十年的生命没错，在动辄10几光年、几十光年的宇宙之旅里面是不值一提啊。那么主角的最后的结局呢，也是等于说是出乎大家意料之外的啊。这个大家可以自己去看，让人看了之后生出一种伤感。虽然还是挺完美的，但是有一种伤感。这就是说，戏中居，食中火，梦中身，就是人类的生命转瞬即逝啊！拯救地球不如吃2两糖饼啊！他这中间20几年没吃上糖饼啊？没有。太可怜了。吃东西这个确实是主角在书里面描写了很多，就是对他确实很重要的一件事啊。可怜。好的，这一期我们就给大家讲完了硬科幻极限返航，是一个悲剧哈。对于从糖饼的角度来说，陷入了深深的这种对人生意义的追问和质疑当中。没事，咱们俩待会儿出去吃糖饼吧。吃糖饼吧。行。明年3月份，我们跟大家一起期待这个电影的上映。好嘞。我们看看电影是好还是好。好的，这一期我们就给大家讲完了。谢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内容呢，欢迎大家点赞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大家，拜拜。拜拜。